哎，我发现韩国语他的论述很好啊，比如说他的老亲结合啦，他的对小孩子的教育啊，下一代的培养啊，带动高雄经济的发展方针呐，啊，都很正确啊。而且我在他的身上看到，他摆脱以前民进党迄时早期的选举啊，逼近的乡亲，顾爱台湾呐，顾台湾政权，袂当外来台湾政权来欺负啊，那种很悲情的诉求。但是我看到韩国语的诉求就是，哎，我看伊。活泼，东西卖得出去，幽人进默，得来，高雄发大财。对，然后就是东西卖得出去，人人进进得得来，来，高雄高发大雄财。发大财。这样，这个虽然是一个顺口溜，但是表示讲，伊会甲高雄带动经济发展嘛。啊，你看他的格局啦、高度啦、气度啦、幽默感啦，哎，远远胜过对手嘛。那么，登记来十八年来啦，哈，十八年来，民进党啦，叫我邓我想。我的邓偶像，给我支持像，我的支持像。我今天又听了我的儿子，然后要做了一个随自己心走的小孩子，的妈妈。然后我也希望说，我的小孩子能跟我每天都能见面，早上上班，下班回来，我们有一个温暖的饭，温暖的家庭啊，一起围炉吃饭啊，假日也当归家会啊，方便出国来佚佗，哈，还是四处游览旅游啊呢。我只是想说，我要有一个温暖的家庭，就这么简单。其实是很小的愿望啊，也对，可以说是很卑微的愿望。其我实，是想不到说，我这么一个小小的愿望，然后倡导的民进党一直倡导的民主价值、自由言论，就是这样子简单，就是这样子简单而已。那你改变恁囝欢喜无？其实阮囝足鼓励我，伊足支持我。虽然哈，虽然其实我最近哈，讲真的，我几乎都是，有时候两三天要吃药才能睡觉，包括我今天压力比较大压力很哈，心理压力比较大，大，非真的，常爸，大。